大家好，这是做个手工活。今天给大家分享这个2层头的这个纸飞机的折法。首先我们拿一张 A4 纸，然后先给它沿中线对折，然后展开，把上下2条边分别向中线折，然后我们再把它展开，然后把短边对折，然后我们把刚才的折痕在这压一下，然后我们把这条边像刚才压出来这折痕折，这条边也一样，然后我们把它打开，把刚才压的折痕这个角向内推，折成这个形状，这边也一样，然后我们把上面这层的下边这个边分别向中线折，然后我们沿着这条线把下面上层向上折，然后我们沿中线把它向后折，然后我们从这个尖角到底部中央的位置把它向上折，折出机。OK， 另外一边也这样折。折好以后，我们把它展开。好了，一个这样的纸飞机就折好了。感谢大家观看，关注我，观看更多精彩的内容。